重视什么？你不要跟我说你要重视旋律跟重视什么，我们要创造那个旋律。可是什么是我们的根基？这个就是我们的根基。所以今天大家可以了解吗？就是你可以看到，比如说 bass walking bass 这个事情很重要。所以你听音乐的时候，你要跟着 groove， 鼓，你看它咚咚 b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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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ng刀啦 bang， 就是所有的云音的地名方音都可以用。就是八杠刀啦，八杠刀啦，八杠塞的，八啦，八杠塞的，塞的，对对对，你就一直放进去，其他地方没有了，就云顶而已。所以云顶是爵士乐的故乡，就是很重要。